心一直说他是在雪城第一次见到的我，我完全没有印象了。我只记得我见到了项羽。几年过去，我和项羽从出生入死的兄弟变成了水火不容的敌人。项羽联军马上就到了，先入关中者为关中王。秦王刘禹锡献给大将军。想血流帮。